Hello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美食外国场，我是 Andy 哟。OK， 好，今天呢又到了我教大家做简单的美食啦。那当你想不到要吃什么的时候呢，其实一碗白饭配2个鸡腿或1个鸡腿，就可以吃到你很饱了。OK， 那今天我就教你们做很下饭的酱油鸡。OK， 那我们酱油鸡呢，其实是非常简单做的，是简单到你想不到的简单就是把鸡全部丢在同一个锅里面，然后去炖它或者是慢煮它就可以了。OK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酱油鸡呢，其实准备材料很少，都讲酱油鸡嘛，但当然主要的东西是鸡跟酱油嘛，对吧 ？OK， 那我们要给那个鸡比较入味还是什么呢？我们准备了1块老姜，点的蒜米。那今天呢，就是我做4个鸡腿 ，OK， 那4个鸡腿其实什么东西你都不用处理啦，拿出来就可以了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最先呢要来处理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就是把姜切片，然后蒜米拍一拍。OK， 大概切成这样子就好了，因为姜是不吃的。OK， 然后蒜米呢拍一下就可以了。OK， 就是这样子。那我们先要就是爆香蒜米跟姜先 ，OK， 这样我们就给下一点的油。这样我们讲了，就是要酱油，然后要鸡嘛，然后我们准备的东西呢，就是生抽。你要它更入味，然后肉更软的话呢，料酒一定要有。然后你要它稍微甜一点呢，老抽跟我上次做那个肉骨茶的时候，其实有用到一点的那个甜酱油。OK， 如果你们没有甜酱油也不用紧，有糖就可以了，放一点点糖，让它更香。其实糖呢，它很有效的把那个肉把它煮到更软的了，糖有软化肉的效果 ，OK， 那就是后来就是胡椒粉啊，当然是 OK， 现在油呢，它已经比较不要太那个油不要太高温，差不多就可以了，有一点点的冒烟就可以了 ，OK， 然后就可以下这个，因为我们要爆香，不是爆浓 ，OK。放的时候呢，记得就是鸡皮有这样子的地方往下放。那我们先煎皮的部分，然后差不多煎到差不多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把它的肉反过来，把鸡肉反过来了。OK， 我们煎到差不多的时候呢，就要下料酒了啦。料酒下多少呢？嘿嘿，还是那句话，阿嘎阿嘎啦。这料酒只是让它下的时候可以给
开哪呀？撞上去了。OK， 那下料酒呢，是为了让它可以更快速的把味道吸进去鸡肉里面。然后我们现在要下酱油，酱油呢就可能会要比较多，但是如果你们不要放这样多的话，其实可以注一点水啊。如果你们要好吃的话，就当然是全部是酱油啊，那个味道当然是更浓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们要差不多味道的话呢，其实兑一点水下去是还蛮 OK 的。那酱油呢，就是放差不多，如果你要兑水的话，就差不多盖过半只鸡。OK， 然后我们就可以兑水了。OK， 然后那些料呢，所有的东西呢，基本就是放到差不多要盖过那个鸡肉就 OK 了。OK， 然后你要颜色好看一点的话呢，就下一点老抽，大概就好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刚才讲了，如果你们没有这种甜酱油的话呢，你可以下糖。所以我现在是有这个甜酱油，我就用甜酱油啦。再来呢，还有什么呢？就是麻油。麻油其实也不用多，就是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我们做菜呢，最重要是好吃，然后又简单，就把所有东西一次性全部丢下去，味道出来其实差不多吧。因为我们不是酒楼，我们没有办法用到很大的火，马上把那个味道吸进去那个鸡肉里面，所以呢，我们只好就是一次性把它全部丢下去，然后给它慢慢去煮它。OK， 这样子的情况呢，大概要煮2个小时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再来。在途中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翻一翻这样。OK， 那我们2个小时后见吧。2 hours later. OK， 我们经过了2个小时的等待嘞，现在呢要把酱油机打开。OK， 那经过2个小时的中火慢煮过后呢，其实这个鸡肉已经是软到很软，而且味道也很进味了。看它的肉已经是很轻易的就可以跟骨头抽出来了。是不是很软呢 ？OK， 那我们现在呢就是要来进行试吃啦。那试吃呢还是主要交给我的老婆。没错，我的老婆将会在以后我的美食外国场里面担任4次嘉宾，好不好吃，她讲了算。OK， 那这次呢，我们的酱油鸡呢，
到底值几分呢？就由他来打吧。我打快一点。味道很浓了。拿一大块吃。OK， 这样这个酱油鸡，老婆要打几分？9分。9分哦，是不是有一点假 ？OK 啦，不过这个酱油鸡，如果你们跟着我的步骤去做的话嘞，出来也是会很好吃的。OK， 要不要尝一下？不会难吃的，因为酱油鸡是很简单做的东西，大家不要把它看到好像很难这样。OK， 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啦。如果你们想要我煮什么东西，或者是你们想要吃什么东西，或者想要看我煮什么东西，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给我知道。然后还有就是记得订阅，然后按赞加分享，然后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子呢我才会一直会有新影片出来。OK， 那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， 拜拜，弟弟，拜拜。拜拜。